想问一下，之前有那个中广盖洛普的那个民调有显示说您的那个满意度是垫底，那你怎么看？你看一下那个满意度的话，大概只有50%人不认识我，所以基本上我们独立机关本来在外面的知名度就不高，所以这个部分来讲我们是参考。那怎么看那个 NCC 对中立新闻已经90%了吗？我想90%这个基本上来讲的话并不会事实的，中天有总共25个内容拆除案，有7个没有提救济，然后有那个提救济的部分呢，5个是 NCC 胜诉，2案是中天胜诉，然后另外还有十几个案子还在救济当中。所以这个90%，您会对中天道歉吗？因为过去撤销案件的理由就是说我们财阀案件过多。这个我基本上来讲，财阀案件都还在进行当中。谢谢，嘿，好，谢谢哈，谢谢。你不会还中天一个公道吗？那请问您认为您还是任吗？不好意思啊。您觉得你还是人就对了，就算有这么多不满意的民调在，您觉得你还是是 NCC 独委就对了，您觉得这还是一个独立机关，还是能够这样子运作的？那当然没问题。那所以在境内是审查案，您就问心无愧。那就是啊，我们就依法去处理啊。嗯，所以如果到最后这个案件可能侦结出来，您被起诉的话，您会请辞吗？那这到时候再说。哎，谢谢。所以现在就还没有请辞的打算？没有没有，也没有。基本上来讲，我刚才讲过，任何用刑事手段，或者是用媒体操作试图去干预本会个案的进行，或者是说业务的推动，这个是我们深表遗憾，而且也没有办法接受。所以等于这一次这个崔肇成，您认为是媒体的操作就对了？这个我无从判断，我刚才已经讲过，是真是假我无从判断。谢谢。好，谢谢主委。好，谢谢。禁验室的相关的审理的案件，为什么一拖再拖，拖到今天 ？NCC 为什么对于禁电视如此的耐心，如此的爱护，如此的体贴，而不是让大家感觉上是站在一个能够守护一个中立超然的媒体环境？这个案子会不会变成你任内的一个烂尾楼啊？现在的问题就是你们对禁电视太好啦，你们对禁电视太体贴啦，连你都卷入这样子的一个刑事的调查，这都不是我们乐见的。一个堂堂的 NCC 主委卷入了样子的一个司法调查，其实是很难看的。事实上我相信这也不是主委你的本意，但是今天发生了这样的一个事情，如果你们还不处理，然后你自己官司缠身还在这个位置上面，哇！从上一次质询你上个会期到这个会期哦，这个禁电视的相关的审理的案件哦，现在还是一样在 NCC 里头，感觉上并没有任何的进度哦。那么连续2天的报道，连您本人都已经被北检哦列为被告。那么士林地检不止将您列为被告，往这个贪污治罪条例以及渎职罪列为被告，也将相关的当事人就是裴伟。往这个背信罪的方向来调查。那过去的三董一监呢，也先后呢都接受到了传唤，到地检署去做出相关的证词。那么这个案子呢，发展到今天已经变成是一个相当严重的丑闻，甚至于是弊案，对于 NCC 的形象，对于 NCC 的威信公信力已经造成了非常严重的打击。在这边第一个问题请教主委，您有打算要请辞吗？包委员，基本上的话今天早上新闻还没看到，而且本会在审理这个禁电视里面本来就依法去处理，刚才所讲的这些相关的案子很多我们是自动移送给这个廉政署或是廉政，因为如果说是你们自动移送给廉政署，然后送到地检，那么地检还把您列为被告，而且是用贪污治罪条例跟这相关的渎职罪，那这问题很严重。当然诸位，您的意思是说还有其他民众去检举，比如说我记得以前好像是蔡壁如委员什么，他们有去检举。诸位，所以今天到目前为止，换句话说，您都还没有有来自于这个士林地检署相关的讯息嘛？都没有，都没有。所以你也没有任何的心理准备，或者是说想要怎么样去做一个自己位置的调整跟处理？那请问，我们自己。那请问主委是清白的，没有什么问题。请问主委，如果未来你们真的被传讯了，列为被告了，或者甚至于你要等到起诉，就是说在什么样的一个时间点，您认为您不适合再继续担任 NCC 的主委？那您当然当事人
一定是认为自己是清白的，你是不是应该要专心的去为了捍卫你自己的清白，为了这样的一个官司去努力？因为以这样子当事人而且被告的身份继续在 NCC 这样子的一个非常超然的机构担任主委，事实上是相当不合适的。那未来如果相关案子的调查往上升高，那你是不是应该要做出相关的一些动作，自清也好，维护 NCC 的信用也好，或者是您的位置今天已经有人停临提了，认为说您都应该要回避相关案件的处理，在这边你可以回答大家吗？还是你认为说你不管怎么样你都要留在 NCC 主委的位置上面不离开？基本上来讲的话，这个是相关的这案子哈，我想这个民众去卷起法那个地检署来讲列为他事案去处理，我想这个是尊重检察官的职权，但并不表示说本会，我们想委员也是学法律的哈，我们想无罪推定原则也好，说基本上至少呢这个案子我连被传讯或是调查都没有去进行，所以我们也非常有信心认为自己是清白的，没有去处理，没有去涉入任何不法的行为当中。那如果说主委，如果您如果离开这个位置之后，这个案子就马上就有下文了，马上就可以处理了，那么这个问题是不是会更加严重？我不晓得委员所谓这个议题是什么。所以就是《镜周刊》这个案子啊，《镜电视》这个案子，《镜电视》对不起，《镜电视》这个案子，因为《镜电视》第一个，您通过他的证照，这个过程事实上就充满了非常多的争议。那事实上在你们给他们的公文里头也列了非常多的弹书，那也表示 NCC 的整个委员会认为要让镜电视上架，这中间还有很多的条件是充满了争议，不够成熟，必须这些弹书通通都能够过关才能够真的放心。所以第一个发照就有争议，那过去这一年来这些弹书已经通通都成立了。那外界不理解的就是为什么一拖再拖，拖到今天？那拖到今天，为什么对于 NCC 为什么对于镜电视的这些相关人等如此的耐心，如此的爱护啊，如此的体贴，而不是让大家感觉上是站在一个，守卫我们的整个这个相关的资源，能够守护一个中立超然的媒体环境，那么对于这样子的一个充满争议的案子，迟迟都没有办法下决定。从去年十月说要决定，说到年底要决定也没有决定，现在已经三月份了，也不知道什么要决定。所以主委，我现在担心的是说，进行相关的程序，我现在担心的是说，这个案子会不会变成你任内的一个烂尾楼啊？他到底要什么样的情况之下才有可能会落幕？还是只要你有在的一天，镜电视这个案子就永远没有结束，永远没有定案的一天？这已经引起大家高度的一个关注了。都有程序的规定，都有时限的规定，所以我们还是会去处理它。我们没有什么烂尾楼的问题，我们这个案子都是这已经拖了一年啦，在一年。这个蔡总统的任期都满了，他申请过程里面，他镜电视自己申请的也有变更的内容嘛？他可以这样子一直拖吗？可以处在一个这种不确定的状态，长达一年的时间都不做下一个定论吗？基本上他因为股东自己内部的问题，所以他包括他经营团队也是。那这些都已经符合你们给他的弹书条件啦、啊，哪一点不符合？你难道还要等到他们水落石出，给一而再、再而三的给他们机会，委员给他们这么大的耐心、这么大的空间，有必要吗？没有。他现在的问题就是你们对镜电视太好啦，没有了。你们对镜电视太体贴了。我们基本上都是依照这个程序去处理。要时间上来讲的话，拖这么长对镜电视是不好的，怎么会对他太好？所以你们现在本来是想很快让他过关的啦，也没有，后来是因为太难看了，后来是因为很多委员强力的监督，后来是因为都已经告到法院了，我们依照行政程序把它查清楚去做决定，这才符合法律嘛，就是也是不，你们要怎么查清楚？要查清楚什么？你又不是司法单位，所以你只要符合他给你的弹书，可以收回你们的证照，你们就应该做出行政处分，而不是要所谓的查清楚。要查清楚是司法单位的事，如果真的要查清楚，司法单位查清楚，可能还要未来三年五年呢。那你镜电视的案子难道要摆在那边三年五年吗？
所以你们的角色跟司法单位的角色是不一样的，那个角色是非常混淆的。没有，你们是一个行政单位，当他已经符合这么多高度的争议的时候，你们就应该要立即立下判断了嘛，而不是今天像滚雪球一般一样，连你都卷入这样子的一个刑事的调查，这都不是我们乐见的。一个堂堂的 NCC 主委卷入了样子的一个司法调查，其实是很难看的。事实上，我相信这也不是主委你的本意。但是今天发生了这样的一个事情，如果你们还不处理，然后您自己官司缠身，还在这个位置上面。哇，我觉得这对 NCC 对我们国家乃至于对于整个新闻环境来讲都是非常不公平而且非常负面的，不能够再这样下去，谢谢。我们会尽速处理，谢谢。